在台湾时间5:45左右，道奇队日职球星大谷翔平针对前翻译水源一瓶非法迁赌的问题亲自出面说明。大谷一开始表示，对于水源非法迁赌，他感到很难过，也很惊讶，不敢相信他所信任的人会做出这种事。大谷也强调，他从未透过主投迁赌。对于水源迁赌的问题，大谷直到前几天都完全不知情。大谷说，是水源从他的账户偷偷转账给主投，并且从头到尾谎话连篇。之所以东窗事发，是因为上个星期在南韩的海外赛，有媒体询问大谷的经纪人大谷是否涉赌。不过当时水源并未告诉大谷，有媒体询问他是否迁赌的事情，水源不仅没有告诉大谷媒体的提问，还向媒体表示大谷是以朋友的身份帮忙还赌债，但这一切都是谎言。大谷是直到第一场海外战后才知道事情的全貌，当时球队开会时，水源才透露迁赌的事情。虽然大谷因为英文程度无法完全听懂，不过可以感觉到大概事情不妙。直到后来在饭店质问水源，水源这才承认他偷偷用大谷的账户转账给主投。而大谷听到后也立即向经纪人反映，并且通报球队跟律师，而水源迁赌的事情也才东窗事发。大谷表示，整起案件已经交给相关单位调查，他能透露的十分有限，但大谷强调他从未迁赌，也从未转账给主投。大谷也透露，他感到相当震惊，不知道如何用言语表达。目前相关事宜都已经交给律师处理。大谷表示，他将全力配合调查。